男人无意中发现一个商机，甚至要比抢银行来钱都还要快。如此暴利的行业，那便是倒卖军火武器。然而他本以为这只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的买卖，没曾想竟险些要了他的小命。Of course, that would eliminate your opportunity for repeat business. 好在他的反应及时将这次的危机化解，倒卖军火的暴利让他尝到了甜头。然而，仅靠着零星几把的武器根本无法做大做强。不过，当时正值美军撤离黎巴嫩之时，大量的武器运回美国的费用远超购买新的枪支，因此这里的武器便宜到直接论斤来卖，也就是这个契机让他摇身一变，成为世界最大私人军火商贩。他的业务很快就蔓延至世界的每一个角落，甚至有的国家没有他，就连一场像样的反击战也打不起来。然而，在有理的军火事业如日中天之时，却在这天收到一个小道消息：国际防走私的刑警。 现在正朝着他们的方向急速赶来，但他立马就想好了应对之策。他先是命人将货轮敏感成抠蒙，然而在找出荷兰的国旗换上，可这时发现船上根本没有荷兰的国旗。不过好在找到了法国的国旗。 So turn it sideways, it's Dutch. 等国际刑警赶到时，这艘船早已变成了一艘荷兰的普通货轮，甚至面对货物的搜查，尤里也丝毫不慌，因为里面装着的根本就不是武器，并且很快，刑警就会被尤里动用关系所支走。 然而，让他真正将生意扩张到全球的是苏联的冷战结束，红军在乌克兰屯兵百万。随着战争的停息，历史上最大的军火库搁置在此。嗅到商机的尤里立马找到负责人合作。这里的飞机、坦克应有尽有，在他的完整工业链下，钞票进账的速度简直比抢银行来的都快。可俗话说，树大招风，这天与往常一样完成交易，结果准备离开时意外发生。 原本这辆车是尤里自己的，今天为了答谢长久以来的合作，特意送给了合作伙伴。没想到这却让自己捡回了一条小命。不过他的生意也并没有因此而停止。为了能够卖出更多的军火，他将业务扩展至常年内战的非洲利比亚。然而尤里本是来与利比亚总统合作，不料他刚一来到就被当地的军阀盯上，起初尤里还想要婉拒一下，但对方的残暴早已有所耳闻。于是，在收到死亡警告之前，他当即改变了想法。 非洲军阀第一次摸枪，没想到刚一转头，就发现小弟在调戏自己女儿，紧接他抬手就是一枪。 Why'd you do that? What did you say? Well, now you're gonna have to buy it. It's a used gun. How can I sell a used gun? A used gun. A used gun. 军阀对他这种只认钱的样子很是满意，双方很快就达成协议合作。但军阀却从一开始就没想过要给尤里付钱，因为非洲没有庞大的资金流动。不过有另一个更有价值的货币，军阀给的价格比他以往的生意都高，于是他刚结束谈话，就立马给客户安排上了货运。可没想到这次却遇到了一个史无前例的麻烦，他像是往常一样坐上运输的飞机，坐等到达指定地点完成交易。不料刚一进入利比亚的上空，就被当地空军的米格21拦截。 尤里本还以为只要动用关系就能轻松化解这次危机，没曾想这次竟被对方一口回绝。而更糟糕的是，运输机遭到米格21的鸣枪警告，现在他们不得不立即降落。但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，尤里竟命令机长千万不得将飞机停在正规机场，而是选在野外的高速公路上。可这要是路面稍有一个大坑，他们都就将会机毁人亡。 好在有惊无险的安全停妥，不过目前的危机还远没有解除。只要军火还在机上，被逮捕也是十分钟后的事情。因此，他选择做一次慈善，将机舱的大门敞开，把所有军火免费分发给当地村民。等国际刑警到来，飞机就只剩一个空壳摆在那里。尽管他们明知道尤里就是一个可耻的军火贩子，可碍于眼下没有证据，根本不能将尤里绳之于法。于是，他便就这样逃过了一劫。然而，等尤里回到旅馆后， 才是他真正噩梦的开始。没想到军阀比他早一步来到房间，而眼前坐着的就是这次给国际刑警通风报信的同行。军阀把这种小人的生命交给尤里，可他虽然做着倒卖军火的买卖，但从未亲手杀过一人。 第一次杀人让尤里久久无法回过神来，甚至在夜深人静时总能看到同行临死前的模样。因此，在下一次的合作中，他特地带上了自己的弟弟一同前往，只为了心里能踏实一点。殊不知，这将会是一个悔恨终身的选择。男人无意中看到了可怕的一幕：这帮非洲黑人刚活生生的砍死了一对母子。于是他立马意识到了什么，当即让尤里停下手中的活。紧接两人走到一旁。 Look over there. As soon as we hand over the guns, those people are going to die. It's not
our business. 原来是弟弟意识到倒卖军火是一件丧良心的事情。可在这个行业中，良心将会把他们害死。客户似乎察觉到了异常，上前质问。于是尤里便没把弟弟的异样放在心上，又做回了桌上继续完成交易。全然没有注意到弟弟偷偷打开了一箱手雷。可同时，他也被军阀的人所发现。对方本还以为弟弟会乖乖就擒，没想到他起身直接一铁棍过去，紧接掏出两颗手雷，直接扔向了装满军火的货车上。 他这种自觉坟墓的行为，无疑让自己走向了死亡。对方的手下个个抄起武器，瞬间将弟弟打成了筛子。尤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，却无能为力。而弟弟的死，也将是他落网的最关键的因素。尤里刚结束这次的交易后，当即就带着弟弟的尸体回国安葬。可没想到，就在过安检时，明明请了医生取出所有子弹，却偏偏还留下了一颗在体内被发现。不意外的他，很快被当地枪支管理局带走，被判处50年零三个月的有期徒刑。然而，令人没想到的是，尤里在狱中的思想逐渐改变，意识到贩卖军火确实是一件丧尽天良的事，并且就在这时，他身体的温度迅速飙升至上千度，浓烟也不停地从他身上冒出，伴随着一阵阵剧烈的惨叫声过后，只是片刻的功夫，尤里就变成了罪恶的审判者。恶灵骑士，至此，影片结束。本片根据真实